进入到今天的一个演讲的主题，就是正念新品格教育。我今天讲2大部分哦，一个是观念，第二个是教学。因为今天有一些老师来哦，我问一下，你是老师的举手一下。OK， 好，所以呢，也会有教学的部分啊。教学会讲比较简短，但是有实际的做法哦。好，正念新品格教育观念啊，我们现在问大家一个问题哦，这是日本一个类似像郑捷的一个人哦，他开车冲进商店，引过许多无辜的民众，车辆撞上店家之后停下来，而且他还下车拿了小刀逢人就砍，造成许多人伤亡。他是日本亲生的一个年轻人，他到秋叶原去犯罪。好，各位不用考虑太多，你认为他是一个坏人的举手一下。好，这方向 ，OK， 不用考虑太多，坏人无疑，对不对？好，来，接下来下一个，他的弟弟跟记者这样说，他的爸爸妈妈常常生气，动不动就打他们，打他哥哥了哦。还把饭菜全倒在报纸上，让他在报纸上把报纸上的饭菜吃完，把他关在玄关外面受冻。那日本很冷哦。然后呢，妈妈只要看到他作业不满意，就直接把稿纸揉掉，扔进垃圾桶。再来，他们兄弟不准打电动，不准吃麦当劳。后来呢，他的哥哥呢，网络被攻击。也交不到女朋友，开始有一些反社会人格了。所以呢，他有一天听他哥哥讲说：“我在现实世界是一个人，网络也是一个人。为了让大家注意到我，我就弄个大的事件。”后来就发生了这个命案，好像有7、8个人死了。所以现在再给各位一个复选题，坏人当然你也可以去持续选哦。只要你认为他符合，你就举手哈。你认为他是一个坏人，举手。OK， 实际真的杀人了，你是他的家属，你会不生气嘛？对不对？好，第二个，你觉得他是一个生病的人，好，更多人举手。受伤的人，好，再来，可怜的人，好，所以我们就有不同的观点哦。确实，他犯了这些犯下滔天大罪，杀了那么多人的性命啊。可是我们要知道，所有你认为的坏人，他们不是一开始就是坏人，他们一定是先受伤，很痛苦，很害怕，得到你的肯定。我们刚刚说，人都一生都在追求这个安全感、成就感。当安全感、成就感都不追求了，这个人就会去自杀。所以，当一个人还在做一些你认为很夸张行为的时候，其实他还是在自救。有一天他救不了自己了，他就会结束生命。好，得到你的肯定，至少用导弹引起你的注意。trick or treat， 不给糖就导弹啊。当一个人生病受伤之后呢，会有3个不同的3条路发现。如果遇到很幸运的家人、朋友很爱你，你就觉得说啊，我得到了安慰。可是刚刚明显那位日本的青年并没有得到，他连女朋友都没有，网络上被攻击，妈妈又这样对他哦。这个第一排是很幸运的哦，然后可能就产生好行为，这就是我们教育的功能啊。所以各位老师跟父母亲，你们今天来这边学习，就是在促进第一条线的发展。因为不是每一个小孩子都很健康的，他们内心受伤你也不一定知道。可是如果我们学会去爱小孩，你会发现你会疗愈一个小孩。那第二个，假设没有爱他的人，可是从小学会了自我觉察，用个人最好的方法去自我调试，哇，这个更棒！我不用靠别人，我就把自己照顾好了。即使我家境清寒，甚至我从小是受虐儿，可是我长大一样可以很健康，因为我懂得自我觉察，所以我心也会平衡，也会产生正向的人格、好行为。可是第3排就比较惨了，就像日本青年一样，父母亲不爱，他也不懂得觉察，
两种能力都没有，最后不平衡，不是伤人就是伤己。所以你知道吗？一个人长期不快乐，就会容易变成恐怖分子，你知道吗？短期不快乐是每个人都有，长期不快乐，你不是伤害别人，就是伤害自己。我上次去泸州的一个学校演讲，那个老师跟我说：“老师，你知道我为什么邀你来演讲？”我说：“为什么？最近很多学生那歌手玩啊，而且歌好玩的，也没有歌到很深哦，有几个是歌到很深的，他们拿这个来当游戏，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哎，果然引起注意了，有没有？引起老师注意了哦，然后老师来找专家来演讲。”我就去他们班演讲，那个自残的那个班级，跟他们讲这些东西哈，让他们去看到自己的情绪。那我们今天主题比较不是在伤人部分，我想今天会来听演讲的，你看你们每一个人脸，我就知道你们都是大好人，脸都告诉我是好人。是，请问一下那个觉察自爱，能不能举个例子啊？我们说透过自我觉察的爱自己，是不是 ？OK， 实际的例子吗？好，以前我们班上有一个小朋友哈，他脾气很不好，他动不动就是骂人，拿东西丢别人，女生哦，不是男生哦，恰北北就对了哈。然后我教他一年多的那个觉察，他也蛮认真练的。他说他静坐的时候可以体会出那种喜悦的感觉。我们班上以前有大概1/3的小朋友体会过，静静的坐着的那种自然涌现的那种喜悦。然后他有一次跟我讲说，老师有一次那个男生要惹我，我那个东西已经拿起来了。他说以前的惯性就丢过去了，而且那个东西蛮硬的。后来他拿起来一刹那，自我觉察了一下，然后就放下了。类似这种案子很多了哈，就是冲动意志的部分，然后他就比较少做一些坏事，还是会做了哈，只是次数减少。OK， 好，来，所以呢，第一个我要跟各位讲的品格教育、新品格教育的观念哈，就教育各位，我认为世上没有真的坏人，他确实是坏人，可是不是真的，因为他们是用受伤或生病，我打错字哈，用受伤生病来平衡，没有改到。好，世上没有坏小孩，他们都是先受伤跟生病。所以，如果我们把受伤生病这个部分解决了，行为也跟着疗愈。可是你们发现，我们的大部分都处理他的问题行为。我们整个教育都处理他们的问题行为，然后他一个负向能量圈做出来，然后我们就是跳进去处理他的问题行为，被搅的自己也是头昏脑胀。可是如果我们再追本溯源到源头，他哪里生病了？他哪里受伤了？我们陪着他了解一下，陪着他探索一下。好，如果你还有足够的能量的话，没有就算了啦哈。因为所以为什么要练正念呢？你把自己能量养起来之后，你才有能力去理解别人啊。否则把自己照顾好就不错了啦。哦，那如果你多一个身心能量，去了解他，去聆听他，每一个人背后都有一个心酸的故事啊。当你说到他内心痛处的时候，他就会掉眼泪。所以有时候常跟小朋友讲几句话，他就掉眼泪，因为其他人就只有关注他做错的事情。我就跟他讲说，老师知道你这样做，一定有不得已的苦衷，应该很辛苦，你应该辛苦了很久了吧？就掉眼泪。哦，有时候跟大人也是一样嘛。就上次有一个妈妈，大概30几岁，我不知道有没有讲过哦。她心脏病发作，急诊3次送病危通知，才30几岁哦，心脏停止跳动3秒钟以上，医生认为这个是马上会走人的。然后他就跟我说，他妈妈从小就骂他、打他，动不动就体罚他。最近他爸爸过世了，他妈妈说都是你害死爸爸。那他以前呢，妈妈讲什么他就完全认罪，
可是心里很不爽，你知道吗？他不敢讲。为什么不敢讲？因为爸爸跟他讲说，你不可以恨妈妈，恨再怎么他都是你妈妈，你不可以恨她。于是他其实很恨妈妈，可是爸爸说不可以恨妈妈，在里面纠结。上次我们做过这个动作，对不对？所以压抑情绪就想这样，伤到心脏。最后我就给他一个解药，我告诉他：哎，你看我，你认真听我讲这句话哦。他就眼睛看着我说：你可以恨妈妈。这句话出来，眼泪停不下来，泪如雨下，哇！卫生纸用不完。我说：为什么你不能恨你妈妈？你妈妈这样对你，为什么不能恨她？你要让情绪流动起来。反正你是爸爸已经过世了嘛，是爸爸叫他不要恨妈妈了。我说你可以，结果干嘛？隔2周心脏病好了，一大半，你就知道心理都会影响生理了。哦 ，OK， 我们继续往下。第一个观念，世上没有真的坏小孩，他们是先受伤生病。我们来追本溯源到源头去，问题行为，所谓的恶行、偏差行为都会大量减少。接下来第二个，我们看集中营的一封信啊，这是集中营啊，这个可能有问过，知道的人就回答我一下。好来，有一个爱国英雄，他吃素，不抽烟，只喝一点酒，不吸毒，没有婚外情，口才很好，后来救了他们的国家。凭直觉，你觉得他是一个好人的举手下。好，吃素哦，不抽烟哦，只喝一点酒，不吸毒，没有婚外情，口才好，而且救了他们国家。好，可是你知道他是谁吗？希特勒。有没有吓到？集中营就他建的。接下来我讲品格教育的很重要的第二个观念，请大家听听哈。集中营里面有一个人写封信回家，他跟爸爸妈妈好久不见，我在这里过得很好，集中营呢，我过得很好，餐餐吃得很饱，工作很轻松哈，然后晚上还有宵夜，不要担心我哦，然后祝身体健康，儿子大毛进上，到目前为止都还不错，对不对？你看下面这一句就知道了。P.S. 表哥的加薪因为抱怨太多，昨天已经被枪毙了哦。所以各位，你相信这封信说的内容吗？品格教育第二个问题，我们常常做表面的善事，内心真正的感觉不管。这就是我们为什么犯罪还是那么多的原因之一。好，你们看这两个人，乍看之下哪一个人比较真，哪个人比较难防备？这个人的笑容堆满笑容嘛，哈，你看他很凶恶啊，但是你没有看到这把刀哎。我不是说这样笑的人就有刀了，不是，我是做个比较哦。这个人至少比较好防备嘛，你会离他远一点嘛。那这种人会靠近他最弱。所以，以品格教育来讲，难道真没有比善要摆在更前面吗？还是我们就伪善就好了？所以我有句话说：虚伪的乖小孩不如调皮的真小孩。我指的不如是说，我们可以及时发现他的问题。好像讲我们班上啊，有几个乖乖牌的。好，我讲一个实际的案例。他最近还会跟我联络，他已经读大学了哈。那时候我们做了一个我们今天品格教育教学里面的一个活动，就是告解与恕罪。每一个人写下自己曾经犯过的错误，不要具名，不要写名字，交到老师这边来，然后我把它全部摊开来看。我现场，我们当然不知道是谁嘛，我就说老师原谅你，好，下次记得觉察，不要再做这件事情。把你心中那个罪恶感给释放出来。好，这个女生呢就写好了哦，人家是折两折，她不是折两折，她是折成像一颗球。她是所有前面说，老师不能给她看到哦。我说不会啦，老师我不会告诉人家这是谁写的哦。好，真的哈，你跟我保证，我说真的。她回来我打开来看，吓一大跳。你知道她写什么吗？他是我们班最乖的哦，所有的男生女生都喜欢他，因为他很热心公益。
第一个哭的人，谁哭他一定冲过去安慰他，男生女生都一样。班上那种志工的工作，没有人做他去做。我常常来安慰老师，老师你不要理他们啊。作业写得很好，人长得也不错，运动也很好，就很会吹那个什么长笛，真的是多才多艺。可是我看到这张纸，我真的大为震惊。它上面写什么？我那时候教他的时候6年级，我说老师，我4年级的时候有一次冲到顶楼去，想要跳下去，还好我妹妹冲上来把我硬拉下来，我妹妹救了我一命。这是我私底下找他谈的哈。那我就跟他说，那你为什么那时候想不开呢？他就跟我讲说，因为那天被妈妈骂，被妈妈骂就要，你知道他，那你就知道他平常都给他鼓励，平常都是懂事。我刚讲在我们班上多么的懂事，多么完美的一个小孩，对不对？无法承受挫折，无法承受别人讨厌他，所以被讨厌的勇气多么的重要啊！这种乖小孩，就这样子，假设那天没有他妹妹这样，他就走了所以你看到很多的小孩子这样走了，就是平常没有办法接纳自己的负向行为，因为怕你会觉得他是坏小孩不乖，所以他只好乖给你看，那不是真的。我们不如让他说出内心的真实感受。所以各位家长、各位老师，你们班上、你们家里有一个超级乖的小孩，请你特别关注他，他会非常有问题。假设他从来都很懂事的人，我真的特别请你关注他，让他表达出内心的真实感受，甚至骂出来，都 OK。因为我们大部分时间放在那个调皮捣蛋的小孩，有没有？我每天都处理那些调皮捣蛋的，有没有？乖的你不会注意到，因为他都，反正我就是最懂事的我内心受伤，我不要让你们知道。反正我就是迎合大家的需要，我就是家里的精神支柱，我就是4大体的人。这种人长大了最容易生病。因为我们从小品格教育就教你们要温良恭俭让，要懂事，《弟子规》也背很多，《三字经》也背很多，儒家思想背很多。上次我们讲那个压抑的金句，有没有？一大堆压抑的金句，都告诉我们不可以有负向情绪，多可怜！难道这种教出来就是真正的好小孩吗？还是一个不快乐的好人？OK， 你太强调外在的好行为呢，会让你学会伪装。所以讲品格教育呢，你不能忽略真实这件事情我最喜欢金庸的小说了，《令狐冲》还有那个张无忌，磨刀跟那个魔教跟那个什么名门正派，那个什么，降龙十八掌是谁？乔峰，对不对？他就最喜欢去打击那个所谓的虚伪的人。考高中是因为作弊，我有教过一个市长奖的学生。作弊被同学抓到，输不起，他没有办法输掉一个小考，于是他就请同学夹带那个给他，后来被那个同学抓到拿给我看然后我跟他讲的时候，他也哭了。我说老师知道你想要得市长奖的压力那这种事情以后不要再做他后来也改过了在老师面前表现很乖，背后骂师长很多学生以前在背后也会骂我坏话叫我去吃那个蛋糕你知道我讲什么吗？后来我发现这件事情之后，他吓死了你跟老师说我叫他吃蛋糕，我就把另外一个同学打掉，我说不用打了老师以前小时候也骂过我的老师坏话然后他就示范，你知道吗？他就很开心我们交情也很好自己丢10块假装拾金不昧，这是我们小时候常做的事，不是我。以前不是拾金不昧要当现场表扬吗？反正我钱多嘛，我丢1块钱，老师我捡到1块拾金不昧，伪装的好善行被别人欺负很生气，假装没事，还会笑。
我上次讲过，我们班上163公分那个有没有？别人霸凌他、欺负他，然后说老师他都欠我的钱没有还，然后呢哭哦，然后脸上是微笑的，他都没有，他借我的钱都没有还，掉眼泪。你看多么的扭曲，因为他妈妈都是说要有礼貌，要常常笑，这样就会啼笑，你知道吗？就像小丑一样，小丑影片那个小丑呢，做出真的功劳。因为不容许真实的情感表达出来嘛，你就一直压抑，到最后就爆掉了。我们只要求乖，我要听话哦，要有礼貌哦。你会觉得这种品格教育只是在教表面而已哦，没有进入到内在好，那就是勉强自己读书 ，OK。就像这个图一样，我跟你讲，各位老师、各位家长，你不知道你的小孩在背后的真实面。常常都不知道，就像我们小时候都让父母亲知道一样，除非你可以跟他们慢慢变成朋友，你会有很多惊人的发现。以前我常常问小朋友说，我那个报备啊，现在老师问你你去收集一下现在哪个人跟哪个人已经成一对了，或者谁对暧昧都告诉我，他就定期跟我回报。我不知道了。原来超过我想象，你知道吗？后来我也这样子去辅导了几对，我没有拆散他们有一对是两情相悦的6年级那后来他们自动分手了，可能是家长反对嘛，说老师支持你们，他就女生就好开心但是不能做什么事情不能做什么事情喜欢是可以的所以第二个跟各位讲的新品格教育的一个观念就是好品格是真心想做好事，不是假装行善。所以不要只有看到外面有时候你还要鼓励那些真实表达情绪的人，那个也是一种好品格什么品格？诚实诚实算不算那个好品格？所以对自己情绪诚实也是好品格你不能说我生气了，然后我假装，然后我不生气，这个叫做好品格。至少诚实嘛只要不要伤害别人就可以了再来第三个观念人会犯错，在犯错之中学习。考各位有一个人，有人说他杀了3个人，有人说他杀了18个人，总之他有杀人至少他杀3个人把人杀死就有人为他盖庙。杀人再来替他盖庙，请问是谁？猜猜看。我们常常会去那边考试前会去那拜他一下。温云长。这史诗是说确实是3个人，那3国演义说18个人。过五关斩六将有没有？好，再来。有一个人，他抛弃了他的老婆，他爸爸也抛弃，他也抛弃，他的儿子也抛弃，3代休弃他歧视女性，他骂学生脏话，后来也盖庙拜他你猜他是谁？你怎么知道？我解释一下糟糕了这边如果有孔子的信徒跟各位道歉一下因为孔子也不是完美的人我只是他的思想原型太伟大了，可是还是有瑕疵第一个3代休妻嘛然后为小人女子难养也，近之则不逊，远之则悦。你现在来讲会违反性别平等法，有没有歧视女性？有没有？来，他对学生骂脏话，载语奏行，朽木不可雕也。粪土之强出可，请问粪是什么？蛋糕米田共你现在来讲会不会被告？很有可能你骂学生粪，哇，这严重了。所以孔子可能要去出庭要赔，搞不好要赔多少钱这样盖庙给他。那可是为什么他犯了这一错还盖庙给他呢？他的思想太伟大了。学而知时习之不亦乐乎？学而不思则罔，思而不学则殆。知之者不如好之者，好之者不如乐之者。他的有些话一点连人生的观念都通了，所以我们为他盖庙，他是至圣先师，是万世师表。第一个推动平民就可以就教的一个教育家，以前只有贵族可以，从他开始平民也可以受教的，所以他是伟大的教育家。
可是关公跟孔子有没有犯错的地方？各位，连圣人盖庙都有犯错的，你犯错，你是什么滔天大罪吗？所以试着放过自己。我们从今天开始，不管你以前犯过什么错误，好面对它，为它付出代价，然后从此释放自己的罪恶感，开心的做生活，重新开始。其实有时候打自己最严重的，都不是主流教育，都不是别人，都是自己。不断的苛责自己，我不行，我很糟糕，我为什么犯那么错误？我当时为什么不多检查一下？为什么要做那么冲动的事情？不断的苛责自己，打自己。我们教育最厉害的是教人做自己，不是做自己，不断的做自己。表面上是品格教育，事实上每一个都是一把利剑，只是限制你不可以表达情绪，然后否定你的价值。这是我对传统品格教育的启示，跟我们新时代的思想不一样。我是 New Age 的信徒 ，New Age 3个主轴：不定罪，定罪错误是来学习的，不定罪，去改变就可以了。第二个，爱自己，做自己，好好照顾自己，因为你照顾好之后，全世界都会得利。第三个，活在当下，就是我们叫做觉察。放下很多的传统道德的束缚，我跟你讲，心里不然会多么的开阔自在。接着就讲我的故事了。我在阿扁当选到那一年，之前就参加一个宗教团体，那宗教团体就是新兴宗教，复佛外道，表面上是非常神圣庄严，可是呢，我们已经被洗脑成师父的话唯命是从，只要是师父的全部都对了。师父跟你不一样，一定是你错。师父会生气，是因为你业障重，他会生气帮你消你的业障，好厉害哦，不就好棒棒，对不对？好帮我们消业障哦，业障也在给我们了。我那时候被定一个罪，我前世是日本军阀，杀人无数，所以这辈子要行菩萨道，要捐，有钱就要捐钱，工作就可以辞掉哦，然后要所有全部付出。阿扁当前那年，因为我们又是深蓝的宗教团体，我们那时候请宋楚瑜落选，然后呢，我们的指导者就收到一个来自于法界、来自于人天护法的一个警示说，台湾会发生战争，所以叫我们所有的信徒撤去哪里呢？新加坡，不用签证。100多人选进去，我们就住在一栋3层楼的公寓，100个人塞在那个3层公寓，就这样生活。然后后来呢，最狠的就是我完全没有心理准备，刚开学安国校长刚开学，3月份刚开学，如果有一个老师说要出国7天，你会不会觉得怪怪的？你看我要克服多大的那种，我真的就去办了护照然后真的就出国了。而且在一去3年就没有回来，因为我被逼着要辞职。那我为什么不自己偷偷跑回来呢？太乖了，太听从权威了。因为我从小就是个乖乖牌。好，那这样也有它的好处。后来我就跟着团体到全世界去巡回公演，我们去了8个国家，也非常精彩那个相当于一般人很难体会到的我们甚至还有生命之忧的然后有外国人起立鼓掌10分钟的。我邀请到刘德华在下面看我表演，刘德华下面来找我们天王来当我们的观众来给我们支持有很多说不完的故事，也很精彩。好，那我讲最后为什么会离开？我们这个团体是不可以动妄念的，你动妄念要自己来忏悔，然后大家修理你。我们里面是有体罚的。很夸张，对不对？像日月民工一样，因为你们不是整死一个高中生吗？他们用打的，我们里面也是用打的。为什么用打的？消业障比较快，而且是殊胜的教法各位，像你们这些凡夫俗子，就不像张世杰一样有这个殊胜的教法可以被打，变态当时我们在里面觉得说被打还要感恩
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这种最秘密的教法，这个叫愤怒相，金刚愤怒相，而且严重消除你的业障。你觉得我有消除吗？我还是觉得我还是很糟糕的人。那我被打过3次，真的打到淤青了。他不会打那个会伤害你性命的部位，打比较肉的多的地方，但是打真的很重。那我也去打人，大家互相打来打去。打完之后为什么打？要把你的业、把你的罪给消掉。那谁给他业、给他罪的观念的？师父啊，说你有罪啊，所以我就可以帮你消掉。所以你做他树立他权威，对不对？你就只能在那个团体里面。好，我最后为什么离开？我要真感谢那一次错误。我最后一站去到维也纳，奥地利维也纳。我们那时候在国外，维也纳就比较不能够唱歌了。我主要是歌手跟演员。那时候就变舞者。我也会跳舞哦，拼大会舞哦。然后那一天，我记得我跳的舞是天宫圣舞，就是天人在那个天上这样跳舞，就会很开心的跳这样，开心跳。那我服装不熟，动作我熟，我服装不熟。然后呢，人家的别针扣3根大的，我就扣1根。你猜等一下会发生什么事，对不对？很开心跳，裤子掉下去了，裙子掉下去了，完了！艺术之都欧洲的首演然后我觉得我完蛋了，我死定了。后面只好一轮把它跳完，后面好几个舞码就硬撑的把它跳完了嘛。然后我知道我死定了。结束之后呢，我就接到一个我们师父的岳阳电话。他极其那个歇斯底里的声音说：“张世杰，你这个恶魔，龙天护法震怒，你下世打成地狱，永世不得超生。”全部组都来了，那我就哭啊！我不是故意的我不是故意的，我跟师父忏悔，我不是故意的。然后呢，隔天我就被拉回香港。那时候我们有个后勤在香港总部我被关到一个8楼的地方去。8楼有人看守我好像钟楼怪人。那当然还是有吃啊，有的吃啊然后呢，电话来了，第一通电话，师父讲的，师姐啊，你知不知道这里犯了滔天大罪啊？我师父知道，我忏悔，弟子忏悔。好，我刚刚问过龙天护法，有一个方法可以让你消除这个罪业，请猜各位，什么方法？你有经验哦，你有这张手绘哈，叫你大哥拿100万出来，因为他知道我也没钱了，我也捐了100多万，房子都卖了嘛文职也丢了，你看我就是这样流落变成流浪教师的那个时候我当下听了我愣住，我不想再害我大哥，我也很够义气的因为我大哥帮我收拾善后，我是临时出走的嘛。临时离开台湾的，出走了，所以他后面全部他处理我那时候就有一种慷慨赴义的感觉，就说我不用再害我大哥了，你要把我整死，我就死在这边。我真的有这种牺牲的那种心因为你知道吗？烂好人到最后就是一定会想反正我把自己牺牲掉就好了，来成全大家。那就是我那个时候那个时代的我。可惜他们不敢做这种坏事他们逼了我3次，最后我逼不到钱，给我一个最大的惩罚。可是我认为是一个最大的奖励，叫做遣送回台。以前我们在国外被遣送回来就是最严重的，因为阿北在执政，那个是魔戒，你们那时都在魔戒，你知道吗？都不知道你们那就在魔戒我被遣送回台，从此我就可以脱离那个宗教帮派了。事后还有很多人来找我回去，最后动用到第2指导者，我都不想理他。我终于脱离苦海，我真感谢那个错误下次多跳一下裤子所以这种错误其实会带来一些领悟各位，你不要以为你那个错误是那个是没有意义的。你看你
你几次的大冲突或几次的大错误，有没有带来你人生很大的领悟跟跳升？想想看。可是很多人都喜欢 focus 在这个错误，一直定罪你，一直定罪你，让你产生强烈的罪恶感。哦，好，还有一个重点，我回来之后，人离开了，心没有离开，我被牢牢的绑住，因为我被洗脑了7年，我是个业障深重的人。我不仅眼睛业障重，我头发业障重，嘴巴、身脉肌筋骨、平脉肌筋骨。全部都业障重，而且我是前世杀人犯，我有看到吗？没有看到啊，我至少这辈子没有杀人。罪恶感，每天的凌迟的自己啊，所以我晚上睡不好，一个整整大概1年，应该算是轻度或中度的忧郁吧。然后还有最可怕是恐慌症，恐慌症发作的时候是怎样的？我们被洗脑成都可以恨师傅。恨师傅是极大的罪恶，要下18层地狱，无间地狱。所以我有一次就是跟师傅上，我说：“师傅，我觉得有些你做法好像还值得商榷。”我就只有这样忏悔。我那天晚上就被打，我说被打3次，其中1次那是最重哦，打到全部都走路都会痛哦。因为我被这样子震撼教育过，不可以恨师傅。所以有一次。我离开团体之后，有一次我在想说，可是难道我的师傅不应该为这件事情负责吗？你看我现在没有工作了，我现在连精神依归也没有了，铁饭都丢了。可是当时不是叫我们要去辞职的，是叫我们要出去度假的啊。他真的是说要去新加坡度假，不是我们傻傻的就跟着他去。如果他没有带我去，让我选择，我绝对不会辞职的。我没有那么笨，可是。难道师傅不应该负一些责任吗？哇，完了！我这样一想，全身发抖，你知道吗？全身发抖，心脏急速，恐慌症发作这样，心脏跳得好快，我觉得整个精神快被打掉了，精神被打散的感觉，一种3魂7魄要散掉的感觉。哇！我现在想起来都很可怕。为什么？因为我被洗了一个脑，不可以恨师傅。恨师傅会下18层地狱。然后那时候马上给自己一个鼓励啊，说其实师傅也是为了你好了，自我安慰。师傅这样做其实也是为了你好，就舒服一点了。你看看，有多少人是跟我一样的情形？他必须去那个弥补他的罪恶感，讲一些唯心之论。可是现在我跟你讲，我敢骂他脏话嘞。根本就是邪教啊！我后来做那个邪教检核表，标准的邪教，耽误所有人的那个健康、快乐，还有智慧的觉醒。我可以走进去跟他呛一下，是什么？当一个那么弱的，完全是充满罪恶感的人，最后变得很坚定、很温和、坚定的一个人。我没有很凶，但是我就是没有罪，但是我犯错，我会去承担，我会去改进。你少定我罪。所以我透过我的生命故事告诉各位，我是从极端的自责、愧疚，觉得满身是罪孽的人，慢慢走出来的。假设你们有比我更严重的，我也期待你们走出来。如果你有比我更严重的，那更能够走出来。生命永远值得更美好、更幸福，永远都要从当下开始。过去就让它过去，就让它过去。我从现在开始选择健康、快乐，现在选择正确的一些行为，这样就 OK 了。这边提那么久是因为跟各位讲我的生命故事那你们觉得这一段有让你们感动一点吗？给你们掌声好不好？如果没有这一段，我今天也不会来这边演讲。我今天就跟安德校长一样，就在小学教书，因为可能到最后我还是要感恩因为这个团体让我走了这么一条岔路，受那么重的那种心理的罪恶的那种阴影，然后重新清洗完就像这样一样，赶那么干净，罪恶感清洗完，顺便帮很多人也清洗。我要告诉各位，你没罪。刚刚那首歌唱的，
但是你有犯的错误就去承担、去改进，这样就 OK 了。哪个当会不会？好，从现在开始啊，有的问题上抛出来，你同样用这个模式来释放自己、原谅自己。你不这样自己，你还是会睡不着觉，你身体还是会这里痛那里痛，你还是会有慢性疾病缠着你，你还是有忧郁的情绪缠着你，自责情绪一直缠着你。因为它最源头的地方就是自责、愧疚感。我最近写了一本书，叫做《我没罪》，不是你的哈，我已经写完了，好，投稿给2个书店，目前他们还没有给我出版哈。我说如果真的啊，保平，我原本的那个保平他没有出啊，方志也没有，现在在心灵工坊。如果真的他们都不出了，我一定要自力出版，因为里面写了太多人，我帮助很多人解除罪恶感的一个过程，这个故事。哦，当然现场有一位，来举手一下，嘉玲。好，你们有空去问问他，他是怎么让自己变得更有信心的？哦，因为他是有线上课程的一个学员，长期有在互动哈。那他常常有问题就问我，我有走过这个经验，得到自信心，清除了罪恶感，我就有这个能力帮助你们。好，常常听我的演讲，看我的 FB， 你就会慢慢越来越爱自己。值得，每一个人都值得被爱，没有人被诅咒就是该死该牺牲，没有这种人，不要对这种思想污染了。好 ，OK， 继续往下哈。所以呢，错误是拿来学习的，不是拿来定罪的。每个人都会犯错，孔子也犯错啊，关公也犯错啊。这些犯错是让我们来学习。我们一般人就不要动不动就是谈你曾经犯过什么错。错误就让它过去啊！从错误里面修正自己，重新面对当下的人生，每一刻都是起点。从现在开始，这就是正面的精神。从当下开始，过去算了，未来还没有到，先不管，我把当下活好。OK， 那太注重品格教育本部的缺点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你一直强调品格的德目，各种中心德目。那很容易变成定罪的工具，动不动就被人家定罪成你是不忠不孝、不仁不义马上定罪。第二个，精神霸凌的武器，动不动就拿回来攻击你。再来，如果你接受的话，你接受他这个定罪，就开始产生各种疾病强迫症、焦虑、恐慌、躁郁、思觉失调，全部都跟这个有关。所以其实太注重传统的品格德目。就是造就这些疾病的一大来源。是啊，你要一个人真的表面上是忠孝仁义，可是不健康吗？这就要好好去思索一下了。所以太注重品格德目的缺点是定罪。第二个，脱罪的漂白剂。我很忠心老爸叫我杀谁我就杀谁，我够忠心吧？你看，这个叫自圆其说，对不对？拿德目来自圆其说，来自我安慰，合理化自己的行为。我孝顺父母，所以父母怎么家暴，我都得忍受。我最近处理了一个，因为过度忍受妈妈对他的精神虐待，他已经肺部长东西了，要去手术。后来经过我一阵子跟他辅导，跟他了解，他现在告诉我说：“老师，我现在真的，我以前真的不懂得爱自己，我只爱这个所谓孝顺这个观念。”真把自己折磨死了，我慢慢懂了。我听了他讲之后，我好开心然后你知道吗？奇迹的是，他现在肺的那个情形竟然缩小了，他那个竟然缩小了，所以你就知道情绪多么影响我们的身体健康再来，我有爱兄弟他的烟瘾，大家说去给他香烟，很多人都有道德，对不对？不是守信所以不还钱就不还钱守不守信用？我一开始说我不还钱我后来也是不还钱我好守信用对不对？我很慈悲讲来钱拿来故事，我就变成大善人。脱罪的条文，最后一个是我们最常听到的，爱重情重义重分离，爱兄爱父爱查某，常常听到有没有？漂白。所以你太注重德目，真的会被人利用，或者是拿来定罪，不太好。我们来
看看真正的品格教育应该用这个方法，正念觉察。为什么正念觉察会变成品格之母呢？我看看哦，当你做错一件事情，你原本不敢面对，后来你透过觉察的方法，让自己调到平常心了，好不好去承认这个错误？老师说过，每一个人都会犯错，错误不是拿来定罪，是拿来学习。好，去面对，平常心了。你是要得到一个好品格，叫做诚实。第二个，原本想要去贪人家的钱、偷人家的钱，或者是公务人员去贪污，可是后来发现，不应该做这种事啊。我调了平常心，把贪婪的心下降了，就像静心病一样啊，把贪婪的心下降了。于是他不做这种事情，他得到一个好品格，叫做清廉、无私。再来，很害怕，比如说被人家欺负，长期被人家精神霸凌，被父母亲、被老师、被老板、被宗教师，以前呢他就很害怕，现在变得平常心了，愿意跟他讲。这个叫做勇敢。再来，原本动不动就生气动不动去骂人，动不动没有起冲突，学会了平常心之后呢，把心平静了，于是学会尊重，或者是对父母亲的孝顺。以前遇到很多事情就想要放弃，烦躁，放弃就是一种烦躁的心。把它再调到平常心之后，他得到两种好品格，叫做勤奋、友好。把第一个情绪，很沮丧的情绪调到平常心，调起来，学会了乐观。所以就发现，只有一件事情，我们只做了一件事情，叫做平常心，回到平静的一种能力。很可惜，我们的教育从小没有教这个，这就是我那么多年来在台湾教育界奔走。我就在告诉大家，最重要是这个啊！我们从小没有教到小孩子一个把自己心平静的能力啊。如果有的话，他会有多少好品格油然而生，自然产生，不会像刚刚得怒用来定罪或脱罪。那这种即使呢，你没有调到平常心，呈现出来就是不好的行为，那至少没有骗人。还有一个叫诚实，诚实面对错误，这个才是我认为的比较深根品格的一种教育观念。跟各位分享，我不敢讲，我讲的一定是对的提供各位一个另类思维。所以呢，平静的心才能生出各种的好品格。学会平静才能深耕品格教育。学会平静才是品格教育的最核心的能力。这是我个人的观点。好 ，OK， 最后提供个讲了3个就是没有真的坏人，他们都是先受伤生病的。那错误不是拿来定罪，是拿来学习。第3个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平静，就是深耕品格教育的核心。但是必须还是要说几件事情讲这样好像很宽容，对不对？那是不是什么事情都可以做呢？不是哦，不能伤害别人的生命，不能加入不法组织或不良帮派。就像这样子，这是不管是新时代或者是传统的品格教育，都是强调这样子的：不可以伤害别人性命，不可以加入不法组织去伤害别人、不良帮派。再来，不可以吸毒。再来，不要自杀。为什么讲不要呢？你知道有些人他要自杀，也不是他控制得了的。一个人就是难过到极点了，觉得这个方法是解脱的方法，于是选择这个方法。所以每年大概有100-200万人是自杀成功的。其实某种程度呢，它也是灵性的一种解脱，但是我们不鼓励，这种方法不是最好的方法。可是我们必须要去理解他们的心情一个人活得好好的，为什么要自杀？活得很开心，为什么要自杀？可见他一定是活得很不快乐，对不对？我们要去同理他的不快乐，而不是叫他不要自杀而已。这也是生命教育的观点好，重点复习。世上没有真的坏人，他们都是先受伤生病的。真心做好事，不要当伪善的人，不要当真假好人当作是为了学习，不是拿来定罪。学习平静之后才会有好行为有些事情不能做就是不能做。
这是我个人对品格教育的新的观点，提供各位参考。那如果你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呢，也欢迎跟我讨论。我再讲一次，我讲的不一定是对的，只是我个人的人生体验。我相信这样子教导出来的小孩子，他会至少他会变成一个真的人，不是假的好人。然后他会慢慢学会调试自己的情绪，情绪调得好，行为一定跟得好。情绪调不好，有好行为那都是伪装。好，接下来就是讲教学的部分那个观念部分我讲完了。怎么样？如果今天 PPT 想要的话，就是写心得到群组里面，然后我就会个别传今天的 PPT 给你承认错误这个就是告解与恕罪。怎样教学？叫小朋友写下他的曾经犯过错，不要写名字而且不能看别人写，要保留他们隐私尽量写出来，然后老师念出来，当众原谅他。但你不要再放在心上了，过去就让它过去了下次要记得多觉察。所以我常常说，这个时候小朋友就会想说，老师我曾经作弊过，我偷钱过，我有跟别人一起去霸凌别人过，有些都很敢写然后让他释放出来最难做就是刚刚那个说要跳楼的，讲自杀的也很多。老师我曾经想要自杀，也很多说出被宽恕之后的感觉。老师这样说，老师释放你无罪，恕你无罪之后，你有什么感觉？下次决心不要再犯。虽然可能还是会再犯，但是你至少有这个决心，我不要再犯这个错误了，再伤害别人第二个，冲动急刹车，这是我一个影片就是这个人，我们看这个影片这样。อยู่กันลมหายใจกันมึงไปตบมันแล้วจะได้อะไรไหนขอรู้ประโยชน์หน่อยจะเอาเลือดมันออกแล้วให้มันรู้ผมเป็นใครเราเป็นใครดูสิเราเป็นใครดูได้อะไรกันเนี่ยใช่เราหรือเปล่าเราเป็นพ่อของนี่ลูกน่ารักนะเราเป็นสามีที่น่ารักของภรรยาที่เซ็กซี่ที่เขาฆ่ามันที่รู้จักมันไม่ได้ทำจริงเลยรู้เลยก็มากับมึงนี่แหละท้าทายเหรอมันอาจจะพึมพำอะไรของมันก็ได้เขามีกล้องนะเดี๋ยวนี้เขามีกล้องถ่ายเรานะถ่ายเลยตอนเลือดมันออกตอนกระดูกมันหักถ่ายเอาไว้โอ้โหมีเลือดยิ่งดีเลยแล้วลูกเราไปกดดูเมียเราไปกดดูแชร์กันที่โรงเรียนอนุบาลลูกพ่อเป็นอันธพาลโดนออกจากงานเอาละตกงานเพื่อนกูว่ามีปัญหาครอบครัวเลิกกันเพื่อมึงลงไปนะมึงโดนยิงด้วยมึงว่ามันน่าจะเป็นปืนไปเลยยิงมึงพิการมาไม่เอาตายนะเมียมีผัวใหม่ลูกต้องไปอยู่กับใครแล้วผัวใหม่จะพาลูกผมไปกินจริงไหมนานสิว่าเผื่อมันผัวใหม่โรคจิตละเมิดทางเพศลูกมันมีปัญหาติดยานั่นใส่ไปแล้วแค่จะเป็นไปตบแค่นี้เองเปลี่ยนชีวิตเด็กคนนี้เลยนะลงเลยจังหวะนี้ต้องลงไปแล้วลงเลยกระทืบเลยก็แค่โดนถ่ายคลิปแค่นั้นเองโพสต์ทั้งโลกโซเชียลดังคน70 กว่าล้านคนรู้ว่าเราอันธพาลแค่นั้นเองขึ้นศาลปี2好，我们先看这边冲动抑制，然后就跟他讨论一下你们曾经因为冲动犯下什么错误，如何减少这些犯错？那一定会跟他个人最有效的觉察方法连结，因为我们都有当小孩子找过最有效的觉察方法。下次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我们去做那个最有效的，也许是观呼吸，也许是摩擦手指，也许是听当下的声音，或者是其他你个人最有效的方法，深呼吸再来就是别急着吃巧克力，这是一个国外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实验就是看着零食，请他们想带他们最想吃的东西，你可以说老师做一个比较不好的比喻，假设你很快的吃，就像你很快犯错一样，我们这样慢一点，还是可以吃，但是慢一点，然后就让他去闻它的味道，先打开，然后先看着还没有打开，想象它的美味，然后打开去闻它的味道，去觉察想吃的冲动，再来与想吃的感觉共处，
想吃的感觉共处哈，就带领他用个人最有效的觉察方法，好 ，OK， 最后再带他们做正念饮食，一举两得。正念饮食就是吃的时候特别去觉察那个味道哦，这有一套的学问哦，有兴趣我可以传给你。好，这是别急着吃巧克力，或者叫别急着吃棉花糖哦。然后这个从油热物轻松抽离的触觉觉察，哦，这是我曾经上过一个新闻的哦。那个我们来看这个哈，这中师那时候来采访我们班的。暑假就快到了，这学生们呢也比平常多了更多自由运用的时间，而平常就喜欢打电玩的小朋友，这时候可能会更加肆无忌惮了。以全班都0分实验教育爆红的国文老师张子杰呢，他这回不用奖励，反而是要小朋友带电玩来学校里头玩，但是要学生以察觉内心的方式，自我提醒不要跌入虚拟世界。没有想到这样子训练下来，这班上许多小朋友真的可以自己来控制打电玩的时间。这10台国小的时候，台北市。上课了，这一班的同学拿的不是课本，而是各式各样的人体用品。这一节老师教大家玩电玩。手的触觉，手碰键盘的、滑键盘的触觉。这堂课老师要大家上课前先静坐，接下来就让同学自由玩电玩，过程中保持觉察，15分钟之后。人只要在保持有觉察自己的时候，通常都会比较清醒，比较不会陷入那个外境。小朋友在玩电玩时，往往跌入虚拟世界。老师要运用身体觉察内心，就是在教学生如何把自己从虚拟世界拉回现实。听起来很困难，但这些小武生似乎颇有心得。感觉自己握那个方向感的时候，然后后来就会渐渐觉得就是。其实不玩也可以啊，会自动停下来。可是之前不会，之前就是一直狂玩。觉察当下，控制内心，其实不止国小生，每个人都可以学习觉察，训练自制力。记者综合报道。OK， 这是之前中视采访，后来这个在网络上写的这篇文章哦，好像是亲子天下，大概有80几万人点阅哦，就是这个活动。好，就是刚刚这个过程我们就。大概再讲一下，玩之前先觉察3分钟，玩的过程注意手碰玩具或者是电玩的那个触觉。你中间一直提醒他们，有没有注意手的触觉啊？他们要回答我们说有啊。然后呢，第一次提醒您提醒，大概15分钟、20分钟，然后再第2次就要全部停啊。这样在班上可以这样做做看。如果你们学校那么大胆，那是讲师，以前10代国小校长支持我了哦。OK， 那重点整理就是用最擅长的觉察方法学习自制压抑自己的冲动，再怎么也要忍住。我们刚刚讲虽然很宽容，可是我刚不是说有些事不能做就是不能做，再忍你要忍住啊！你总不能想杀人忍不住嘛，那就不行了还是要忍住。这时候最好忍住的方法就是透过觉察。所以其实我们现在从小教小孩子觉察。就是避免他以后变成一个冲动伤害人的一个武器，你知道吗？所以从小就要教再来，用最擅长的方法延迟享乐。我们常常这样做，就是一时冲动，停不下来就马上去了。如果只要缓个几秒钟，甚至是几秒钟就不会出事了延迟享乐这个练习，再来正念饮食配合正念饮食，正念饮食也是一种静心的方法要从游乐物里面抽离的一个触觉练习，就像刚刚那个。OK， 接下来呢，我们听完我的演讲部分，我演讲先到这边接下来就带领各位来做一段怎么样去放下刚刚我们一直提到的自责感跟愧疚感的一个冥想好，你家身体可以稍微先动一动，然后这阵子也是比较沉重了可是不讲不行我帮各位释放心中一些罪恶感你觉得有的举手一下，好像没有很多人好，回去你们慢慢去释放如果你有什么经验，你要告诉我。因为我此生的志业之一就是这个，我要告诉你，你有多么好。我们从小教育就告诉你有多么烂，我要告诉你有多么好，你都没有发现。像我现在变得很自恋，我每天活得很开心
我如果犯错啊，可是啊，好了，我去面对，去错误，就去改进就好了。哎，我肯定还是很开心，应该是这样才对啦，不是罪恶感的枷锁把你牢牢绑住，觉得你是个很糟糕的人。哦，好，来，身体稍微动一动哈，动完之后呢，现在我们来调整一下自己姿势啊，就是像量身高一样，你量身高的时候上半身是怎么样做的？会怎么样主动的？好 ，OK， 头摆正，肩膀放松，双手自然下垂，放在膝盖上。含胸，也就是说不要用力的挺胸，不要用力的挺胸，放松，然后挺腰，稍微的收腹，让自己的身体是呈现一个比较挺直的状态，但是又是放松的状态。好，现在把自己的注意力慢慢拉回来。当你身体完全不动的时候，你来感受一下，我们身体有一个部位仍然在动，而且很有规律的在动。感受一下，在胸口这边那个细微的胀缩，很有韵律，一胀一缩的感觉。把注意力放在这个地方，当我们将注意力放在一个地方，单纯的观察的时候，你容易回到平静的状态。平静才是深耕品格教育最重要的一种素养和能力。吸气的时候，知道自己在吸气；吐气的时候，知道自己在吐气，让你的意识进入到呼吸里面。你现在进行的是有意识的呼吸，有生命力的呼吸。接着各位看我一下，一只手或两只手放在你的肩膀的高度，然后等一下慢慢的往下降，你能多慢就多慢，一只手两只手都可以。然后你就是注意手慢慢降下的那个感觉。很清楚的知道我的手大概高度在哪里，降到底之后，又从肩膀的高度开始慢慢往下，
按照自己的速度，能多慢就多慢。这有点模拟刚刚进行题，让我们沉重的自责感、愧疚感沉淀、下降。每放下一次就释放一层，再来第二次，再释放更深的一层。平静才能生出各种的好品格，而且是自然达到。有些还是要靠教导正确行为的一种教育，但是有一种可以自动生出好品格的方法，就是我们现在做的，让自己平静。任何不好的行为前面一定有一个难以平息的情绪。如果我们抓到这个源头，这样子来练习平静，自然会减少很多偏差行为的产生。顺便体验一下这个过程的宁静、舒服、放松。人在宁静、舒服的时候，你很难想象他会做什么坏事，享受当下都来不及了。接着要记到，加上一点冥想，请你想象你从小到大最不能原谅自己的那件事，你到现在想起来还是在不断苛责自己的那件事。请你选出最严重的那件事。这件事带给你什么样的一种愧疚感？请你现在让它往下沉淀，学会释放心中的罪恶感，学会饶了自己，学会从当下重生，放下过去。想象你的对这件事情的懊悔、愧疚、自责正在沉淀，就像你的手一样。
接着再想象一个你一直对不起他的人，你想到他，你就有很深的愧疚感，你一直到现在都觉得你深深的对不起他。请你也试着像你的手一样放下对他的愧疚感。发生的事情一定有它的意义，说不定他会因为你犯了这个错，也有另一种的人生的领悟。所以你带给他的伤害，不纯然是坏事，而且已经发生了。我们从当下好好释放，让过去的过去。最后要面对的就是你心中的警察，或者是说纠察队，那个长期对你指指点点、严厉批判的那个自己，姑且叫他纠察队，请他也收工。放假，放下，这个心中的纠察队，来自于从小我们的教育，惯性的要批判自己，自我检讨。当矫枉过正之后，就变成了自责、愧疚，常常跟随着我们，不断的批判自己、打击自己。我们今天也让他休息吧。把这个纠察队慢慢的解散，改编成我们的啦啦队，支持自己，鼓励自己，爱自己。即使别人怎么批判了自己，你还是可以得到内在的支持力量。因为每一个人，你本来就是很棒的。长期被我们的主流教育教导成你是不够好的，你还要更好。但我必须告诉大家，你现在就已经很好，只是你没有发现。未来更好，没有问题，但是现在的好，你有看到吗？唯有不断发现现在已经很好，你才会产生源源不断的成就感，再往前。
就是要提醒大家，鼓励大家重新回来爱自己。快乐才是做人之本，爱自己是对宇宙最伟大的贡献。哪一天你学会真正的爱自己，你周遭的人就有福了。爱自己不是自私，而是当很累的时候，提醒自己要休息。当自己做错的时候，面对它，但是原谅自己，重新再来。然后不要相信长期否定你的人的话。你永远比你想象的更好。请你把你的心眼打开，去发现自己的美好。接下来就是要跟各位介绍我们今天的另外一个亮点了，就是第一次我在正念心灵翻转教育工作坊上体育课。其实我以前就是体育老师，我教了10几年我也当过教练。那我这次结合运动跟心理跟觉察，那我亲身实践了2、3个月，真的觉得太棒了，一定要跟各位分享来，它的心法就是。亲力成功，慢活觉察，补养疗愈，能量清流。我先一个个解释。亲力，我们不跑快，慢慢的跑。我做的速度就大概这样，只有这样子而已。可是你不要小看这样跑久了，心跳是130运动333达得到，有时候还会到140亲力就是任何事情，不管是再有意义、再有帮助，只要累。很喘、很累、很痛，通常都很难持久。你们同意吗？大家哪里不知道说运动很好，跑步很好，走路很好，可是有时候就常常没有耐心太痛了，尤其膝盖痛的人OK， 那什么叫成功呢？有很多人以为自己跑不了那么远，可是这样子慢慢跑之后，他发现老师我可以跑3公里，我以前不知道我竟然可以跑到3公里还有人跑到4公里、5公里、6公里的。今天有个人跑1个小时，他说以前他跑不了那么久，为什么？因为慢慢跑，而且保持觉察。顾名思义，跑步的时候告诉自己放松，告诉自己觉察，比如说脚的感觉呼吸的感觉全身的感觉，任何一个感觉都可以。只要是来自于身体的任何感觉，你就跟着它。那太喘了就慢一点，调到最后真的是有跑的动作。但是是很舒服的，真的很舒服你在跑对那个 tempo， 每一个人 tempo 不一样，有人可能稍微快一点，有人稍微慢一点，可是最后的结果都是怎么样？很舒服，而且跑很久，跑完之后整个都改善很多来，慢活觉察，我们这个世界步骤太快了，都是在冲、拼如果你这时候可以慢下来，你会体会出很多东西。你知道我们这个大脑常常都会想很多事情，卡住一些事情，这是比较属于左脑式的思维人还有另外一个系统可以帮助你，叫做灵感系统，深层的潜意识。那么必须要把你这个平常的惯用大脑先拿掉，先不要用。那最好方法是什么？先慢下来，然后去觉察自己的动作，从思维模式切换到感觉，纯粹感觉模式。纯粹的感觉模式就是通往更深层的意识，它会帮你舒压，还会产生很多灵感点子。我常常去跑步回来，白天卡住的问题全部都解决了，真的没有骗你，各位试试看。我有很多 idea， 我那么多人在推各种 idea， 常常都是在觉察中蹦就自己跳出来的，所以我就可以体会到那个什么
有些人呢、他像那个爱因斯坦，他的相对论就是卡住了，然后去散步，通了。有些禅师怎么开悟了？同底推热开悟了。哦，牛顿为什么会发明万有引力？都要去当下的觉察。所以其实我们有另外一个系统是我们一直没有开发出来的。我们都是动脑筋思考，反而有一种不动脑筋不思考的智慧。请你在慢慢进入跑车去体会看看，慢慢的跑，慢慢的觉察，很多东西就会产生哦。再来补养疗愈，什么叫补养呢？有时候你就说，哎，我那么累了，我还要去跑吗？我跟你讲，有时候我累的时候，我还是去跑，你知道为什么吗？跑完之后，我边跑边睡。我跑之后没有车子了，所以很放松进去。我跑完之后好舒服，我像在睡觉一样。补养式就是说，我们这种方法不是耗损式的运动，是补养式的。所以为什么有些人膝盖跑好了，足底筋膜炎跑好了，他的有几个人膝盖，我也是膝盖跑好了，有人气喘跑好了。哎，不是运动不能气喘不能运动吗？哎，他跑好了，因为他是补养式的，不像那种冲得很快的，那种是耗损的，会有危险。我们都是慢慢的跑。所以他一直在补啊，中医讲的九补一功，他一直在补你的气血，补到平衡哈。他疗愈呢，很多疾病就慢慢好，慢慢好起来了。你看，像有些那个压力很大的人去跑，用这种方法跑，他发现跑完之后，哇，好好睡哦，心情好轻松哦，就是疗愈。那有些忧郁症的人，有一本书叫欧阳靖写，不知道什么，忧郁症疗愈了我的，跑步疗愈我的忧郁症，书名我忘了。他就是个重度忧郁症的人，长期跑步好了，这个就是把不足的能量补上来，太多的、太躁动的补下去，到平衡区间，正常的那种区间。忧郁症好了，焦虑症好了，回到平衡好，疗愈。再来最后一个是能量清流，你会发现跑到最后会有一种状态，就是自动跑。不费力、轻松不费力的状态，这通常要出现在30分钟以上，比较能够出现哦。你会发现原来那么轻松，而且你叫他停，开玩笑，叫他停他还停不了，因为很轻松啊，他就自动跑，好像你坐了一台车子在载你跑一样。它是能量的状态，能量通常就是轻松不费力，你还容易进入到所谓的心流 flow。好，我常常都会进入到这种状态，尤其是在30分钟以上的时候，那种状态就是第一个自动变成自动系统，再来呢就是周遭的事情比较不会办法干扰到你。有时候我在很吵的地方，我也是觉得这样好舒服，他们吵他们的，然后时间过得很快，不小心就跑了1个小时了。那时间过得非常快，最重要就是你全程都是很轻松、很愉快。享受这个每一步前进的那种当下宁静感跟喜悦感，那个是从我旁边一直把我超越过去的人可能很难体会的。我每次跑步都最后1名，我去河边跑步，每次都被人家追过，连走路都可以把我追过哦，健走路都把我追过，我管他们，我那么享受，真的很舒服。OK， 好，那我快速介绍完，我们就要来跑啊，来功效强身健脑。舒压安眠、疗愈伤病，消脂瘦身，看我就知道了我现在的身材是回到我17岁的体重，我之前也曾经很重过然后来姿势头保正来，这样大家可以先站起来在原地试试看。头不要太低，也只要一直抬高就平的来看前方，腰挺直，跟平常一样跑步没有什么特别好教的，两手自然前后摆你可以在原地试试看，那是抬腿向前跨的不要抬小腿抬大腿这样。步伐不用太大全脚掌着地，不要用脚尖跑，也不要用脚正跑，整个全脚掌。然后呼吸呢，有人说要用什么丹田呼吸，我觉得自然呼吸就好了。你用丹田呼吸也 OK 全身放松觉察当下的身心状况，重点是调到平衡舒适的状态。等一下你在跑的时候，最高指导原则是什么？跑到舒服，好不好？那如果真的不能跑，膝盖很痛，那就是稍微快一点的走，
那我目标是希望你跑，因为跑真的对改善身体的效果更好哦。然后可以真的不舒服就放慢速度或缩短步幅，小步一点或停下休息也可以哈。然后我们今天呢，剩下时间还有半个小时哈。那我们就是绕着这个环形步道。那如果平常呢，最好是在空气新鲜的大自然环境，顺便跟大自然有一个交流啊。那或者是健身房那种跑步机也可以，或者家里原地跑也可以啊，但都是退而求其次的啦。OK， 那我们现在就到外面排队，好不好？然后你能跑的人就尽量跑，不能跑的人呢就快走。对，运动30分钟，而且跟各位讲，你运动完之后然后去吃东西，那个比较不会胖哦。这是运动生理学发现的，吃饭前的运动不要太激烈运动，反而会促进消化，而且比较不会胖，因为肌肉会直接吸收食物的那个热量哈。好，我们再走完排队。这里吗？对。蓝牙模式。好。我拿到别人的麦克风，够不那么大声。所以这里都可以。对。这个。如果你没有穿运动鞋的也没有关系啊，就是慢慢跑哈。然后那个梁校长在吗？那我们这样子，那个美雪，我们通常方向有没有规定呢？没有。没有规定好，来。